高倍的显微镜，看到身体，看到所有的一切，不过是那个什么原子分子所有的那个什么细微能量的组合，对不对？可是等他离开显微镜的时候，他心里还是有一个强固的我的执着，这是为什么？因为他从来没有透过练习，把他生命的那个怎么样业流的那个执着让他停下来。好，这样了解吧？好，那所以我们现在在上课听到所有的一切是无常的，然后我们想去思维，接下来要怎么样？我们要透过修行。那修行要怎么修？修行就是要修两个力量。哪两个力量？第一个就是先让我们安静下来。如果你不安静，那你能够知道对不对？我们这个小时候，还是我们现在已经有晚辈了，对不对？我们都会跟怎么样你们这个在家中，对不对？你们家都有小孩，是不是？那你们都会跟家里的小孩怎么讲？要专心一点啊！你专心一点，你书才能读得好啊，对不对？专心，书才能读得好才能有智慧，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现在在这里在学习什么呢？学习第一件事情就是让我们的心安静下来。可是你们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容不容易？这件事情容不容易？容不容易？不容易哦。等一下我们就可以试验看看，怎么不容易？我告诉我自己，我呢为了要得到深刻的智慧，我要透过智慧呢来照见五蕴，透过关照五蕴，理解五蕴皆空的道理的前提是我的心要专心，我要专心，我才能够观察嘛。那连专心都很难有没有感觉？所以专心是什么？专心就是禅定。专心，所以我们现在是怎么样？就是要训练专心。禅修第一个就是训练专心。好，那专心做什么？就努力坐在那边专心了，努力坐在那边专心。专心是什么？专心是一个过程，专心是一个工具。专心呢，就是要来怎么样？要照见五蕴那懂不懂？我们要拿很专注的心，很有力量的心，能够观察的心来观察五蕴那么第一步是什么？你要看得到五蕴那懂不懂？在色身你要能够观察到五蕴接下来进一步再怎么样？证得一切皆空那你才能够呢脱离所有的苦不是这样吗？好，五蕴。所以呢，现在的重点呢是什么？五蕴，是不是？因为呢第四个单元呢，我们要把这个怎么样？前面三个单元呢调身那么呢调心，那么呢第四个单元要教什么？就是呢教整个非常重要的，让我们开智慧的一个禅修的所缘一个方法好，来我们来看一下五蕴对不对？那这个都这个以后有因缘慢慢再讲来，五蕴五蕴是哪五蕴？色、受、想、行、识，对不对？五蕴是不是色、受、想、行、识？那么呢，我们课程呢慢慢把它拆解开来而也不要只是呢像这个在怎么样在课堂上，还是呢在听经闻法中呢背书。来，五蕴把它背起来色、受、想、行、识，然后怎么样那么日常生活中呢还是呢用自己的业习用自己的贪嗔痴呢再跟整个境界相应。那这样子学佛呢不到地，学佛呢也不能够让你的生命有什么样的大改变所以呢五蕴我们简单知道色、受、想、行、识。好，那么呢经典中是说照见五蕴皆空，对不对？但是呢在阿含经里面，佛陀教导佛弟子呢开始一入手修行的时候呢修四念处。那你说那很奇怪经典中呢是说要照见五蕴皆空，可是佛陀为什么告诉我们要修四念处呢？四念处四种念是什么？把心念可以有两种的这个意思，一个是意念，就是你常常念着所以我们一般俗语上会讲说思念我很想念谁，你会有这个念这个字，对不对？念，所以念呢有记忆的功能，念它代表一种记忆的状态。
第二个呢，这个念是什么呢？专心的把心投向那个目标，投向那个对象。啊，那么佛陀告诉我们说呢，佛弟子要把自己的注意力，乃至于呢，要常常意念4个对象，哪4个对象？身、受、心、法。啊，那我这边讲，我这边就提到观身如身，啊，观受如受，观心如心，啊，观法如法。好，你们看到这4念处啊，4念处。好，那你们看啊，现在对照5蕴，对照5蕴，5蕴是哪5蕴？色、受、想、行、识，对不对？好，那么呢，5蕴跟4念处对照，5蕴跟4念处对照，哪些相同？色是不是就是身？身是不是色法的其中之一？对哦，啊，接下来受想行识，啊，色受想行识是不是有这个受？所以这个是一样的哦。接下来心是什么？啊，受想行，从某个角度来讲啊，受想行识都是心，心念种种的活动内容。那你说，可是如果这样，为什么要把受提出来讲呢？因为众生对感受怎么样啊？特别敏锐，人就是因为有感受、有觉受，才会怎么样？才会驱使着你去做很多的事情。懂不懂有这句话？在医学上说，老人家比较没胃口，吃什么东西都不香。为什么你们知道吗？年纪大的人他的味觉跟他的嗅觉其实慢慢在退化。好，这样了解吧？那么当他退化以后呢，同样就是同样的食物2个人，一个年轻人，哇，他的嗅觉非常好，他的味觉非常好，哇，那个食物的味道闻起来好香有没有？这时候怎么样？他的那个实力呢就会出来。那另外一个怎么样？鼻塞。你们有没有过鼻塞的经验？一鼻塞以后，是不是所有的味道都闻不出来？那么当味道都闻不出来的时候，你们会想吃东西吗？你也不知道那个东西好不好吃，不是吗？所以那个嗅觉、味觉，让我们怎么样产生所有的觉受？什么样子的觉受？那么呢，经典中呢，很简单的把它分成3种或者5种。一个是什么？有些感受、有些觉受呢，是让我们不喜欢的，我们就把它归纳，那些都把它归纳成苦。所以比如说你们现在坐在这边，对不对？坐个20分钟、30分钟、40分钟，是不是有点酸啊？是不是有点痛、有点麻，对不对？好，那么呢，无论酸、无论痛、无论麻，太复杂了吧？这是响应的作用。无论所有的这些不舒服的感觉，我们都把它归纳成什么？苦受，叫什么呢？苦受，就把它归类成这是不舒服的那一边。那么呢，那些不舒服的东西，你会怎么样？你会怎么样？逃避啊！所以你们就会在这边动来动去啊，不是吗？你如果坐得舒服，你会动吗？你如果坐得舒服，大家都不会来吵我，哇，现在好舒服，来，继续，有没有？有很多同学禅修好不容易怎么样得到一点点清安，哇，他很舍不得呢。然后小3的时候，他就跟我讲说，哎，师父真，我当时很犹豫，那个时候好不容易做到一支好香，可是已经这个怎么样下课的时间了，他说那怎么办？那我都跟他讲，我说这样子了从初学者来说呢，慢慢要让自己的，其实安静的心身体是很轻松的禅定能得到禅定力的这个怎么样身体呢，哇，那个是真的是很清安的所以呢，初学者慢慢在体会这些禅定清安的过程中怎么样，偶尔他会做1-2支好香。那么如果在团体中，我都会跟大家这样子讲我说呢，如果是2支香的中间，那没关系，你就继续做。那么如果接下来是要吃饭，那怎么样？那你就应该起来不然你没有办法跟着大家的作息嘛，是不是好，那我们再回来所以怎么样？身体的觉受，我们就简单把它分为什么呢？舒服的跟不舒服的。不舒服的，我们给它一个名称叫做苦受；舒服的，给它一个名称叫做乐受。所以呢，觉受对我们整个身心的活动来讲呢，对于
业啊，对我们的行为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原因啊。不喜欢的你不会去追求啊，不是那么讨厌你就不会排斥它嘛，不是吗？所以呢，五蕴的色受想行识的受这里有。那么呢，心其实呢，这里的心是什么呢？广义上来讲，心念种种的活动，受想行识都包含在其中。但是因为受呢，特别怎么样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在修行中呢，被重视，就是呢，人是因为觉受驱策着你，推动着你怎么样去做很多的事情所以呢，在修行中呢，把受特别拿出来怎么样处理跟观察那么呢，在四念处的这个怎么样身受心法中呢，观察身那就是色观察受心，其实法呢它是包含心的，那么呢再把受特别提出来。接下来观身、观受、观心，这个心呢是怎么样？除掉受之外的所有心念种种的活动那么法是什么呢？法是种种法心与身、心与外境呢所怎么样互动产生的种种的这些内容。那我们来对照五蕴跟四念处，五蕴跟四念处，我们是说照见五蕴皆空嘛。那所以呢，照见五蕴皆空是一个结果，要了解吗？但是呢，你要怎么样开始修呢？佛陀说，就从观身受心法开始修。所以呢，我们的课程也是照这个次第我们先观身是不是？然后一个一个往下一个一个往下。好，那么呢，观身，身有哪些呢？身第一个，来身念处第一个身仪，仪是什么？身体的姿势位移所以身念处是什么？把注意力放在我们的身体，放在身体的什么呢？有很多种第一种是放在我们身体的姿势上，所以行住坐卧、云默动静。那么今天呢，在课程中，现在是文法的课，所以你们专心听课，对不对？好，接下来呢，除了课堂，你们在走路的时候，做任何事情的时候，你们的心如果是以前没有经过学习、没有经过提醒，你们会怎么样？会怎么样？你不知道在干嘛，这样的脑你就乱想乱讲，然后呢，你不会去意会到你要回过头来观察你自己，要了解吗？你们不会去想这件事情的。好，我现在呢举一个例子，在我们的周遭中充满了很多声音。现在你们有听到外面叽叽喳喳的声音？你知道那是什么声音吗？小鸟的声音。好多好多小鸟，好多好多小鸟所以来，你们看，在这个厅堂中，我们现在听到的，第一个有小鸟的声音，第二有我的声音。好，那我们现在呢就举个例子我现在我们就立刻试验看看。当你在听课的时候，其实外面也是有声音的，可是你的心呢一直怎么样引导着你自己？我不是讲心为主导吗？一直引导着你自己去怎么样去投向一个你想要投向的方向去听那个声音，那懂不懂？好，那现在呢我们再做一个实验。当我在讲话的时候，你不要听我的声音，你一直去听那些小鸟的声音。你虽然眼睛看着我，对不对？可是你指挥你的心，我去听外面的声音。你都不要，你现在就不要再听我讲什么，我讲什么就不要管，你一直去听，你一直听。这时候你会感觉你的心是怎么样？你可以去引导它，投出去，投出去，投出去，对不对？那转回来，投出去，转回来，投出去，有没有这个感觉？好，那知道这样就好办了。我告诉你们，知道这样就好办了。我们人活着很可怜如果我们的心呢是没有训练的，我们的心呢没有训练没有透过训练而有能力，你有没有感觉我们人的心是怎么样？很容易受外境左右，有没有感觉？我们做任何事情的时候早上，对不对？出门去搭公车，你所遇到所有的人，他的眼神、他的脸色、他的行为，都能够怎么样？都能够